下完雨过后，带上我这个土拨鸡，来到这个流水库里面接点泥鳅回去吃。先把这个土拨鸡放在这里，刚放上就来了这么多泥鳅，哇！快看，上面的泥鳅太多了吧，全部给它赶下来，赶到下面这个土拨鸡里面，下面给它挡住的，这下这些泥鳅跑不了了。哇！这些泥鳅都是金黄金黄的，非常的好看。你看，随便抓一下就抓到满满一大筐，应该有个好几十只泥鳅吧。这泥鳅实在太多了。